哥，大哥哥，你有女朋友吗？你能把微信给我吗？那你女朋友有我漂亮吗？又来烦了。你身上专属的陌生味道，是我确认你存在的目标。媳妇，我用爱会掌握我知道，今世我们相隔着一个街角。我们绕了这么一圈才遇到。我不是你们这事办的，想不想干了？干什么？拍个照啊。没看我忙着吗？一边。可是你有什么事儿，你可以跟我说，我可以帮你分担呢。这是我们男人之间的事，一个女人你懂什么呀？不能再和你相约，你是否会？嘿，哥们儿，这回可以跟我说了吗？当你的眼睛眯着笑，当你和可乐。你平时每天都干什么？你今天就干了什么？我每天都在等你回家呀。你是我的女人，我要你等我一辈子的女人。